400吨到2000吨，单点厚板冲压线1条，其中大冲线和厚板线配备线手机器人上料，实现自动化生产。另外，拥有立点焊机、悬挂焊机、数控激光切割机、数控等离子切割机、数控平板冲床、数控剪板机、数控折弯机等100余台专用设备，可生产拉研、压形和冲裁等工序的冲压产品，具备激光切割、焊接等工序的制作能力。汽车零部件事业2部拥有济南2级生产的8250吨、1200吨到2250吨大台面全自动化冲压生产线1条，配备废料自动收集线1条，主要为一汽大众、一汽解放配套生产大型冲压件产品。该生产线技术指标